司马相如是汉代大夫最重要的这个作家，是最重要的一个作家。这个他是一个标志性的这个人物。那么他最主要的作品，他当然有不少的作品，现在也流传下来。他最主要的作品就是这个《子虚上林赋》。那么这一篇作品呢，实际上是有一点这个复杂的，有一点复杂的，因为他当时是说什么呢？就是说这个当时也有一个这个子虚先生。还有一个是乌有先生啊，然后一个呢是楚国的，一个是齐国的，然后这个楚国的呢就跑到齐国去，然后齐国的国王呢就带他这个参观游览，给他显示这个齐国的这个气势，然后这两位先这个完了之后，两个人这个子虚和乌有两个碰在一起了，碰在一起然后就开始讲。这个就讲一个那个楚国呢，就像我们这个楚国，他讲他云梦的那个楚王在云梦的那个行动啊，那个非常的夸张啊，夸张的非常之那个，反正就是齐楚两边是先是讲这个，讲完最后呢，出来一个吴世公啊，就是一个叫子虚，一个叫乌有，还有一个呢就是。叫吴世公啊，就是都是讲没有这个人的，吴世公直接意思就没有这个人的。然后呢，他出来，这个吴世公出来讲啊，你们都不要说了，那我们真正了不起的是这个天子的那个上林苑，然后他就描写他上林苑的情景啊，描写上林苑的情景。那么基本的结构是这样，当然他你可以看到他是，你可以讲他是一个对话式的，但这个对话式呢，它变成基本上有三个人啊，不是两个人，因为从这个。战国策里面测试的那个很多游说国君啊，基本上是两个人啊，主客两个人，到了这个叫什么像齐发里面基本上也是两个人，那这个是有三个人啊，三个人啊，基本结构就是这样。那么这个里边当然可以看出很多了，就是当然一个是说前面也讲到了，就是说最后他讲到上林苑，天子上林苑是最最的奢华，最最的这个宏伟啊，强调这个当然实际上是对天子的朝廷，对于各个藩国啊，对于底下各个藩国诸侯的这个超越性啊，占据有这个是我们是可以非常清楚的可以看出来的，那非常清楚的看出来，就是从藩国到天子啊，从诸侯到天子的这样一个。一个背景啊，是非常清楚可以看出来的。还有一个呢，当然就是说我们讲的，在这到这个地方，他开始到了一个这个汉赋，这个到了那个建立他的典型，就是高度的这个铺张，高度的铺张可以讲铺张到了顶点，然后铺张到了极点，就是堆砌各种各样的文字啊，堆砌各种各样的文字。就你们如果去看的话，因为他给你描写的时候，他跟你讲。这个上面怎么样，下面怎么样，左面这个东面怎么样，西面怎么样，然后说这个林子怎么样啊，这个石头怎么样啊，这个飞禽如何啊，这个走兽如何，他把很多都堆砌在一起，你可以看他描写那个植物的时候，他用了很多字，那些字在一起，我讲的就是马字，他有很多都是有木字旁的，他当然写鸟的时候很多是有鸟的，有那个的，你们那个有鱼的啊，这个反正都是给你堆在一起啊，堆在一起，就是像马字啊。那个时候王朔讲这个作家有什么了不起，文学家就是跟工匠一样，就是马字的啊，就跟工匠一块块砖头码上去一样的。那个司马相如这个意思很像，就是他把很多字都堆砌在上面啊。你们去看，就是这个苏东坡先生这个《中国历代文学作品选》里面是《子虚上林赋》都有了啊。这个非常的这个铺张啊，非常的铺张，所以而且呢，这个可以看出来是很显然是花了很大的心思来把这些字选出来，然后把这些字给堆砌在一起的，堆砌在一起的。所以后来这个杨雄呢，到后来有反省啊，他就要不写赋了。那他自己就有一个说法，就是说这种赋实际上是雕虫篆刻啊。我们现在讲的雕虫小技，就雕虫篆刻，壮赋不为啊。那你看他讲确实是这个雕虫篆刻，是非常花心思的，精细费心力的进行雕琢，这是一个方面。但是呢，这种做法呢，从整个文学史的发展上来看呢，其实我觉得也可以这样看，就是说它是所谓不歌而颂，脱离了这个所谓的音乐之后啊，对于文字本身的一种重视啊，对于文字本身的一种关注。说的夸张一点，可以讲是一种美文的意识
那可以讲是一种美文的意思，就是说它开始诉诸于这个文字对于视觉的这个冲击力啊。你去看，你去读啊，你去读，你去看，你看到那么多字都琳琅满目啊，非常的这个富丽，非常的繁复啊。所以某种程度上可以讲，这是一种修辞的意思，或者一种美文的意思的一种体现。那这个如果大家那个有兴趣的话，我推荐大家看那个，就是日本的吉川幸次郎在中国诗史里有一篇文章，就是谈这个司马相如的啊。那篇文章实际上是非常好，对司马相如作为汉赋的一个代表人物啊，一个典型人物，这个做了很好的这个描写啊。这个有兴趣大家可以去看，所以到他这里呢，当然就是说几个方面了。你可以讲他，当然司马相如他继承了这个所谓这一个主客的传统，然后呢，他有这个高度的这个铺陈，当然也可以讲是一种修辞或者一种美文的这个意识的这个体现啊，美文意识的体现。当然呢，还有这个。在他的这个文章的，在他文章的最后，也有一点这个劝白讽议，最后他有一点这个回过来啊，这个一个反省，回过来一个反省，他最后这个，最后有一个反省，觉得这样的一种铺张扬丽、过度的奢华实际上是不好的啊，有这样一个，但是呢，这个就是对汉赋所谓这个，他虽然是所谓这个曲中奏雅，但最后还是。这个所谓劝白讽议，这个劝就是勉励了啊，劝勉那个劝。然后他因为写的太那个了，所以大家读上去的一个基本的效果就是这个，就是说向往这个啊，觉得这个非常之好啊，这个两个就不成比例啊，完全不成比例是这样的一种东西啊。中国文学里面经常有这个的，中国人基本上你去看中国人的这个意识都是很好的啊，这个不太有谁说就是我直接说我就是要做恶人，我就要做坏人啊，不大有的这个。但是这种劝白讽议啊，这种效果其实很多，所以你因为我不知道你们大概不会看这个，那是这个明清时候那种所谓色情，我们讲的色情小说啊，那些东西，你去看这个什么肉蒲团啊，什么如意军传，它最后实际上主旨都是非常好的啊，但是这个就是实际上也是劝白讽议，写了很多这个，然后最后说啊，这个我这样做其实是为了什么啊，这个这是这样，所以这个。可能差不多有几个方面吧，就最简单的说，这个有几个方面，可以说司马相如确立了整个这个汉代大赋的一个基本的一个样式啊，一种形态。这个是非常惊人的啊，非常惊人的一个成就啊，非常惊人的成就。那么这个之后呢，在汉大赋底下，司马相如可以讲是到这里可以讲是一个大赋啊。他建立大赋，这个大赋之后呢，这个传统呢还是在发展的，还是在发展的。那发展这个最主要的人物再往下，在司马相如之下，大家知道就是司马相如、杨雄、班固、张衡，当然这两位是东汉时候的人物了啊。所以这个两汉之际呢，这个四位实际上是最典型。我们讲的汉赋，当然一般那个从笼统的讲，汉赋当然可以包括骚体赋，也包括其他那些。一些短篇的这些小赋，或者我们有的时候讲叫所谓抒情赋，如何如何啊，也可以包含这些东西。但是呢，这是叫什么？真正的那个汉赋，最代表汉代那个赋的那个汉代的汉赋的最有在当时来讲最有创造性的啊，作品呢，其实是这个所谓的这个所谓的大赋啊。这个大赋的传统就是从司马相如。这个四个最重要的主要司马相如、杨雄、班固和张衡这几个人，所以这是一个大赋的一个传统。那么杨雄做了很多篇赋，比如说《甘泉赋》，比如说《长阳赋》、《河东赋》这个《雨列赋》这些都是基本上也都是围绕着写到这个天子的这个宫苑的啊。那么后来到东汉的时候呢，像班固的《两都赋》、张衡的《二京赋》这些都是都城赋，这基本上都是走的这个大赋的这样一个传统，大赋的一个传统走下来。当然它是有变化，就是班固、张衡以下当然有变化，杨雄后来也有后悔啊，他是所谓这个
他后来就不再作赋了，不再作赋以后，他就开始追求这个所谓的那个他自己写那个模仿这个《论语》啊，模仿《周易》啊，开始写他的这个书啊，写他自己的著作。但是呢，整个来讲，就是这个是一个大的这样一个传统啊。那么汉赋之后，到了东汉后中叶之后，有一个的变化。那个章衡，章衡呢，它是两方面，一方面它是有大赋，比如说二京赋啊这样的大赋；另外一方面呢，它也就开始在它这里是标志性的，从它这里开始涌向龟田赋这样的小赋啊，开始小赋。小赋呢，更多是不再是写那些重大的，比如说宫苑啊、都城啊。写那些关乎这个大帝国最重大事件的那些东西了，重新来写字来抒情啊，重新来写字抒情，指的情感和怀抱啊，所以这个内容形式都发生变化，原来的这个长篇巨制就变成了这些短篇的作品啊，像章衡这个《龟田赋》实际上是一个非常有代表性的作品啊。那当然后来很多文学史上，你们看的文学史教科书上都会提到的。像赵翼的这个所谓的《刺世机谐赋》啊，这是有很强的这个批判性的啊，这个啊，《刺世机谐赋》有非常强的这个愤激的这个情绪啊，这个是在这里的啊，所以这个汉代的赋大概可以讲是有这样一个最简略的讲是这样有这样一个过程的，从稍体到大赋的确立。然后到后边的分化啊，这个大赋的传统其实还是一直延续下去的。一旦这个大赋，因为我讲是一个宫廷文学，它一旦这个宫这个政治整个政治比较稳定啊，社会比较富庶啊，这个文化开始昌盛起来，那条件这个汉赋大赋都会做啊。其实一直到这个南北朝时期啊，南北朝时期是赋是非常是多元的啊，多元的发展，这个抒情的赋和这些大赋都有，比如说左思啊。左思写那个《三都赋》，就是那个鸿篇巨制啊，这个多少年才写成的啊？写成之后一下子这个洛阳纸贵啊，这个，所以这个是都是有的啊，都是有的。汉赋这个整个这个传统是非常之强大，所以后来这个赋的这个传统其实非常强大。我们这里讲汉赋，但是六朝时代的赋呢，这个实际上也非常多，而且非常的这个多元化。那么大概我这里赋，我想就是，要提一下这个赋的地位。我这当然是指在文学史上我们怎么来看待这个赋的地位。赋的地位是非常这个重要的，特别是在整个这个中古时期，从汉代一直到六朝啊。在某种意义上，我可以说，这个从汉代开始，这个宫廷文学开始，一直到这个唐初，整个这个赋在整个的中古时代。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种核心的一个文类，它是一个重要的核心的文类。你们可以知道，一直到这个魏收，北魏做那个魏书的那个魏收，当时南北朝时代，那个北方的这个北地三才啊，这个它是三才之一啊，学问也很好啊，这个能著史书，另外一方面也有很多这个文学的作品。魏收曾经到后来都还说，他曾经说到过，他说要会须做大赋，史称大才子。啊，你会须啊，没有没有，他们讲大夫会须作赋，史称大才子啊，大才士不是大才子，大才士。他什么意思？就是说你什么叫做一个那个，就是说什么叫做才士，文才之士，你必须会作赋。如果仅仅是作诗呢，这个还是比较弱的啊，还不是最强的啊，最强的真正作赋才是大才士。那到魏收那个时代都这样说，可以看到整个这个中古时期，这个赋的地位是最重要的啊，赋的地位是最重要的。有很多很多的这个例子都可以这样来看待啊，来可以看待。那个比如说我们那个叫什么，我那时候就是写过一篇小文章的，谈这个《世说新语》里面的文学篇德行正事言语文学啊，都文学。那个文学篇里边前面一部分，你看那个《世说新语》的文学篇前面很多一部分，实际上都是在讲经学啊，讲玄学啊，讲佛学啊，都是这个概念，实际上还是传统的那个概念，就是基本上是那个叫什么，就是学问啊，学术啊，这样的一个概念。但是到从后边，从那个哪个，就是曹植七步为诗开始，那个之后呢，那个后面讲到的文学基本上都是我们今天所讲的文学了，就是跟我们今天讲的文学的创作
文学的鉴赏活动是非常相关。所以《世说新语》那个文学篇，那个文学那个概念，实际上是包含了两个不同的意思的。那么在后边，《世说新语》文学篇后边那个从这个曹植的这个《七步为诗》往下，后边近于我们今天文学的部分，我那时候仔细的去看过，他们所记录的那些创作和讨论的那些文学，它基本的那个文体是什么？文体是什么？那个里边涉及到的赋的文体是最多的，赋的文体是要超过对诗的文体的讨论。那个里边几十条里边，大概有十条左右是谈赋的，就是说作赋，然后他们对赋的这个评论啊，包括那个。所以啊，孙绰啊说他写的那个赋之后很得意啊，说这个掷地作金石声啊，就这些都是讲这些赋的啊，谈到赋的。谈到诗的呢，只有大概六次是谈到诗的，就明确是谈诗的。所以那个赋的数量实际上是超过诗的。所以在整个中古时代，这个赋的地位实际上是非常重要的。还有一个你可以看，就是说我举个例子，我们今天因为关注的六朝，因为赋我们现在不太读了，对不对？我们不太读了，我们更多的都是可能愿意读诗或者读一些所谓小的我们美文，对不对？但是那个赋你可以看，所有的我们现在重要的诗人，从汉代后期以后，因为早期那个不说嘛，后代后期以后，所有的那些重要的诗人几乎没有一个是不作赋的。你比如说王粲《邓龙赋》，曹植《洛神赋》啊，当然不止这个，我觉得名篇呢、啊，但很多曹植也做了很多赋，陆机对不对？陆机做文赋，做了很多的赋，这个潘岳啊，也都是做赋的，左思是做赋的，谢灵运对不对？谢灵运也是做赋，鲍照啊，《乌程赋》做的，江淹做赋，一直到后来的余姓那个《哀江南赋》，那个是一个。很了不起的一个作品，所以那些最重要的，你数下来那些重要的诗人啊，就标志性的，就第一线的这些诗人，几乎没有一个不作赋的。所以赋在当时实际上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文类，是跟诗并列的。当然了，这个趋势，这是一个第一个我想讲的，就是说这个要重视这个赋。第二个要想讲的呢，就是这个赋，这个后来呢，在整个这个南北朝，特别是在南北朝时期，实际上是发生了一个诗赋这两种。第一个我想讲的就是这个赋是一个核心的文类啊。第一个我想讲赋当然非常重要，第二个当然确实也要承认有一个诗赋的一个起落的问题啊，有一个诗赋的起落的问题，就是诗的重要性越来越强，赋的重要性呢慢慢的下降啊，起码就是说这个诗和赋两个可以并列了，所以有这样一个交替的这样一个问题啊，交替的问题。这个其实是我们特别值得注意的，就是说在一些重要的文学转变的文学史上的一些转变关头，实际上都是有一个文体的兴和衰的问题，都是有一个交叠交替的这样的问题，很多很多的这样啊，比如现代就是很重要的，就是说那个白话文学起来啦，小说地位提升啦，诗的地位相对下降了，对不对？这文章的地位相对下降了，对不对？它这肯定是有这样。那么诗赋之间实际上也是有这样，就是诗越来越地位越来越重要，那个赋的地位相对来讲就比较低啊，相对来讲比较低，所以要注意这个文体之间的这个交替。而且呢，这个赋呢确实有它的一定的这个问题在。它为什么会这样呢？就是说我只能泛泛的这么一说，就是说你比如说赋后来是两个方面，一个是说前面我们引到了这个，对不对？一个是说体悟，一个是说写字，对不对？一个是体悟，是写字。到后来实际上这个写字的两方面都有，但是起码在写字这个方面，或者写字，当然也可以讲是情字，对不对？在写字这方面，诗是一个非常非常合适的一个形式，对不对？很多诗它特别好的就是它能够表情达意，所以这个方面诗和赋，在起码在写字这个方面，诗和赋就构成一个竞争关系。所以这样的慢慢这个在这方面这个赋的这个重要性就被打压了。就原来比如说我表情，他可能会做一首骚体的赋，或者用赋的方式，这用赋的方式来表达的。但这时候有诗的时候，这个诗他就用诗来表达，而不再用赋。那在赋的起码在这方面，这个赋的重要性或者被人利用的就少了，对不对？他的地位就下降了。所以很多这样，我那时候就是我这里只简单谈一个，就是说我那时候也很早很早写过一篇很小的文章，就讨论这个别赋的。
讨论别赋，因为别赋的恨赋的江淹非常有名的两篇作品，对吧？但是我读这个别赋，我不知道你们可能是不是读过，我读了这个别赋以后，我一直感觉很怪的，因为别赋这个东西啊，他写别情的，你读上去呢，当然是写的地方写得非常好啊，这个很感动啊，但是我把很仔细，因为那个很仔细的读完之后，我呢感觉很奇怪。那后来我想为什么，就是我觉得这个总是跟读诗不太一样，那为什么？我后来仔细一看，就是很简单，这个别赋我前面讲了，它实际上里面是描摹了七种别情，别景别情，它是用七种场景下面的七种别情，比如这个人要去求仙了，这个人要远赴绝国了，这个人要干嘛了啊？这个情人要生离死别了，等等等等啊，他用七种这个描绘了，每一种呢，实际上都写得很漂亮。这每一种都可以作为一种诗的一个表达对象来敷衍，但是当他把这个，他因为他基本的态度是什么？他基本的态度实际上是个模拟。江淹知道他特别会模拟的一个人，他自己写过杂体诗30首啊，模拟前代的诗人，这个非常的风格的非常像，大家都是公认的啊。他是，而且赋呢又特别是个描摹性的一个体式，他实际上是设计了七种虚拟的七种场景，然后来分别来描写。大家这样做的时候，你看到最后，我就发觉实际上情感是一个主观的东西，但是你对情感的描写这个态度是个什么，是一个客观的态度，所以这个之间实际上是有冲突的，这个之间实际上是有冲突。你们可以，如果那个的话，你们可以把别赋再好好读一遍，多多仔仔细细读一下，我想会有我一开始就是我一直读这个别赋就觉得很奇怪的一个感觉，那个就是其实我觉得就是一个诗的一个主观的一个对象，他处理的是诗的主观的对象，但是他用的一个方式，用写作的一个态度是一个客观的啊，是一种摹写的一种态度，所以这之间就造成冲突。所以如果换一个人来，这个他完全把这个主观的情绪投注在这个里边来写的话，那么那个感情就是更加的单纯，更加的那个直接，更加对人能够造成那个冲击力。而这个赋是这样，他每一个场景好像写得很好，但是你最后发现他不过是在给你摹写的时候，这个就会造成一种间隔的一种感觉。所以那个赋确实处理这个情感的主题实际上会有一定的问题啊。这个汉赋可能啊，这个别赋只是一个例子而已。所以这个之间大家看到有一个诗赋的交替，当然到唐代大家就可以看到这个诗的重要性啊，就大大的超过了这个赋。很多人都作诗啊，很多人作诗，当然他赋还是要写，因为唐代他诗赋取士嘛，那些人还是要作赋的。那么当时有所谓的律赋啊，更严格的那个，那后来有所谓这个律赋的发展啊。当然到了后来宋代，这种说法就叫文赋，这个文赋其实已经不称其为赋了。你现在读读这个，比如说那个欧阳修的这个《秋声赋》啊，这个苏东坡的《赤壁赋》啊，你说这个还算一个赋吗？那其实不是赋了啊。那个你要讲它赋，但也可以跟汉大赋已经差得很远。如果一定要有的话，可能就是说像那个《赤壁赋》里面还是有一个什么？有一个主客的，对吧？有一个主客关系的，可能是这样啊。所以这个赋的基本上我在文学的那个活力上来讲，大概唐代以后，有些人当然绝对讲唐之后无赋啊，唐以后没有赋了。那个这个呢有点夸张，实际上篇数还是非常多，很多人在写啊。但是呢这个在文学的重要性上来讲，它有诗竞争啊，它的地位实际上是确实是在下降。